哥，来，我给你拿个摄像头，往家里一装，你想孩子了都可以看。主要是你想嫂子了，给这个摄像头往屋里一安，想说话也中，想打电话也中，可方便。哥，你看现在的摄像头简单不？就像个小电话一样，只有一根线，连上无线网就可以了。我教你咋用，咱扫这个门。用微信扫吗？啊，微信扫一扫，扫上下载，关注它小程序就行了。哦，电脑，看非常清晰。老人自己在屋里的话，咱可以安一个，随时想爸妈了也能看一看，这样咱也放心了。主要是还划算，几十块钱，是吧？可是。以后再想孩们了，都自己拿着手机看一看就行了，而且是360度旋转的。爸，你老公回来吃饭没？他去永年了，老妈，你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早上7点钟就出发了，那这个亲妈也是，儿子长大了无所谓了，是吧？这孩子更重要。那是的。来，亲，我们给爸爸打个电话好吗？李清超在哪里？在哪里？不乖，还不回来吃饭。来，打电话给超超，打电话给超超，打电话给超超，按这里。好，那么小孩还会打的，所以他这个功能你知道吗？所以他这个功能很好。小孩子家里面，反正他不太懂，因为这才2乘2，但他知道想找爸爸妈妈就按这里，很简单。哦，超超为什么还不接？你说超超不乖，说，喜宝，超超不乖，超超不接我们电话，不乖是吗？叫爸爸回来是吗？喜宝想爸爸了是吗？很多姐妹都在问我们家的监控哦，然后最近我看直播间很多朋友说小红书在分享监控，姐妹们，今天我就把这个监控挂在小黄车，如果你们刚好有需要的话，你买一买。这监控说实话，我们连续卖了3、4年了，然后这监控反馈特别好。你别看它这么小，我跟你讲功能可全了。首先它的这个头是360度可旋转的，就是上下左右360度可旋转，就是你家里面。然后呢，就是而且它可能做到人像跟踪，就是小孩子如果说不太会讲话，讲不清楚，他按这里就可以直接联系到爸爸或者妈妈了。然后这个屏当中，因为我临床没有接，它是有个双向的语音通话，就是这里我们能看到，就相当于它是一个视频通话。我们在这个地方，孩子也能看到爸爸妈妈的脸，你们在那里也能看到他的一个情况。所以你别说它这种功能，姐妹们，它这个我跟你讲哦，正常情况下如果随便200-300块钱都要的，但是我们说才多少钱？99，而且反馈特别好，很多朋友